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王，咱们是拍日常的视频。现在是早上，你在干啥？画什么？问你画呀。我早上有没有画给你们？好不好？是妹妹跟姐姐在那里吧。我等一下先去搞卫生。然后今天穿了一套白色的衣服嘛，估计是之前逛街的时候买的。好的，我找一下有没有啊。裤子是之前去那个飞鹅的时候逛街买的，一条黑色一条白色的，然后两条换着穿嘛。早上没什么客人来吃饭，一般不是饭点的话就不忙。早上的任务就是搞卫生，拖地摆餐具，然后就是接开水，把这些忙完之后就可以坐下来休息了。有客人来的时候就点菜上菜，就这些了。晚上的话会稍微客人比较多一点，就晚上稍微忙一些，反正也是到9:30下班嘛，中午是2点下班，5点再上班，可以休息3个小时。那个哦，没有旺仔牛奶，我去外面买一瓶旺仔牛奶。我们是一家人。八十之后的早晨，对，晚上就好早了。
这个就是礼物。已经把客厅的地拖啊，可以看到是大汗淋漓啊。先把这个水倒掉，再去整理一下厕所的卫生，整理厕所的卫生，然后接开水，接完开水就完成任务了。倒一下垃圾，他们两个还在看电视，好听话呀。先去倒水去。已经搞好卫生了，厕所也刷了，现在拿垃圾去倒。倒完垃圾回来去看一下厨房里面的开水有没有烧开，然后就拿开水壶去开水就搞定了。出来外面凉快多了，外面有风吹的，倒垃圾的地方也很近，走几步路就到了。有时候猪妹妹帮我倒垃圾，好勤快的猪妹妹。猪妹妹对这一片都很熟，都长记性了。然后过马路的时候我都教她左看看右看看，要看车要走慢点，然后拐弯的地方啊，死角的地方我都很注意的教她，很懂事，很用心的记着。现在倒完垃圾往回走。今天我穿了一套白色的衣服，肯定会被喷说上班啊，肯定会说穿那么白的。我只是挑自己舒适的衣服来穿，因为我是做几天临时工嘛，然后没有让他们找工作服给我，就顶几天。有两个同事他们请假有事，所以店里面没有人忙不过来。早班的话就两个人上早班，另外一个女同事她在楼上搞楼上的卫生。一般情况下晚上会比较忙一点。我去洗个手，然后擦一下汗，去接开水去。两个小可爱还在那里看那个小电视，准备吃早餐。电风扇又坏了，是啊，刚刚还转的，它又坏了。曾倩倩同学，你确定你不吃早餐了是吗？吃饱了是吗？还要不要再吃一点？不要了。哇，自己会接水水喝，好棒哦。已经吃饱饭了，两个活宝，开不得嘛，放进去放先，用力，只要你吃饭也不舍得吃饭，两个人都开不得一个风箱啊。呀，我来，一二，可以了，放进去里面，可以了。调皮，小调皮。已经吃过早餐，我现在坐在这休息一会，这是给猪妹买的发糕，还没吃嘛，没有把它给消灭掉。猪，火龙果好不好吃？好吃。以后不忙的时候就休息一下。等有客来，等有客人来的时候再去找有客人就行了。然后小辉的这个视频就跟你们分享到这里吧，就是上班的日常，忙的时候就忙的团团转，不忙的时候适当休息一下。脸上长了颗痘痘。